中共党魁习近平天下皆知，他的家庭成员则颇为神秘，其中他特别低调的胞弟习远平鲜有人关注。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实际上早就是香港人的习远平，他遭封杀的履历以及神秘的儿子。习远平为何要成为香港人？对香港之变起什么作用？以及他作为家族符号暗控官场的一些内幕。大家好，我是田真。习远平的父亲习仲勋是中共元老，陕西富平人。1913年10月15日出生，2002年5月24日在北京去世，终年89岁。习远平1956年11月生于北京，他的兄长习近平1953年6月生。据习远平发表的回忆文章，小时的习远平就像习近平的影子，表现不会太突出。自1962年习仲勋等人被中共打成反党集团之后，习家就没有好日子过。1965年12月，习仲勋被下放到洛阳矿山机械厂任副厂长。文化大革命爆发后，习仲勋受到残酷迫害，屡次被批斗。1968年，习仲勋被接回北京戍卫区，继续执行监护。习仲勋被打倒时，习近平才9岁，习远平当时更小一些。他们开始时时处处受到歧视。但从公开资料看，习远平比习近平受到政治运动的冲击应该少一些。习近平在中共建政后的迫害运动中，亲身经受过共产党的非人折磨，体会到的共产党之毒也应该比习远平更多。1966年文化大革命开始时，13岁的习近平只因为说了几句反对文革的话，就被在中央党校的批斗会上批斗。习近平在北京接受了中小学教育。1969年，作为知青被下入陕西省延安市延川县梁家河村劳动，到1975年22岁才回北京。而习远平少年就读于北京8·1小学，文革开始后，随母亲下放到河南西华黄泛区农场5期干校，中学在那里度过。16岁回到北京，在北京服务机械厂当过工人。1977年进入洛阳外语学院，毕业后曾在外贸及政府单位工作过。习远平虽不像兄长那样出现在聚光灯下，但他在政府和企业中的任职经历同样值得探讨。维基百科上记录，习远平曾任国际节能环保协会会长，该协会已于2016年重组为国际生态经济协会。中国大陆百度百科记录，国际节能环保协会是2016年6月民政部民间组织管理局主管的中国社会组织网曝光第8批离岸社团山寨社团名单之一。这个举报只是在香港的同名组织。公开资料未显示习远平何时担任国际节能环保协会会长及何时卸任，以及他在之前的工作履历。而在大陆百度百科上竟然查无习远平的词条。笔者深挖了一下，发现习远平曾担任的职务所及非同一般，要不是政府经济关键职位，要不就是国有企业的油水部门。1970年代初，习远平首先进入甘肃省的地方政府部门，担任低级别的党政职务。1980年代初调任到深圳市政府，这一时期正值深圳作为经济特区的快速发展期，习仲勋掌控广东。习远平曾担任过深圳市对外经济贸易委员会的副主任，负责推动深圳与国际市场的联系。之后，习远平转向国有企业。1990年代初，习远平调任中国石油天然气集团公司，担任公司国际业务部的副总经理，负责推动公司在中东、非洲等地的能源合作项目。在此期间，他还曾出任中石油旗下的香港公司
中石油国际香港有限公司的董事，直接参与到香港市场的运营管理。到了2000年代初，习远平逐渐退出了公开的政府和企业职务，但有迹象显示，他像大多数太子党一样，在商界混得风生水起。习近平为了能进入中南海掌权，曾有长远的布局，包括想好如何封住政敌的嘴，首先是在亲属经商方面做了一些动作。已被关闭的大外宣网站多维网曾披露，据说习近平被调到上海作为储君之后，就立刻勒令习远平离开上海，不准在上海有任何业务。而这个一向比较放荡不羁和任性的弟弟不但没有反对，更彻底撤出所有生意，包括出售之前已经初步启动的一些项目，回家陪伴老母亲。据说习远平可能是最早全面退出商业活动的习家人。据报，习近平在这件事情之后曾对另一位红二代说，习远平的做法让他感到错愕，没想到这个弟弟可以这么懂事。多维网的爆料未知真假，如果是真的，从这一点上看，在习近平未正式上台之前，习远平也是十分配合他谋登大位的影子兄弟。特别是习近平2012年中共18大正式上台后，习远平较少露面。在习近平高调突出的形象之下，他仍然像习近平的影子。维基百科技术，习远平是香港永久居民，拥有澳大利亚国籍。这个外籍传闻曾引发中共禁止双重国籍及太子党海外资产的争议，但有关习远平是否拥有澳籍，笔者未能证实。习远平据报在中共改革开放初期已移居英属香港。维基解密2011年初公布一份美国密电，引述一名习近平的旧相识透露，习近平弟弟习远平一早在1997年前就移民香港。香港明报引述该名习近平的故友透露，习远平在英治时期就已移民香港，他最后一次见到习远平是1980年代，当时习仲勋还担任中共广东省委书记。习远平与幼时相较，既胖又富有，穿戴的是昂贵的珠宝和定制服装。习远平在自己写的文章《我的父辈习仲勋》中提及70年代末，他与母亲到广东探父亲，曾到宝安县参观。当时目睹外逃香港的农民如潮水般冲击边防线，边防士兵押着一批批偷渡客从白花花的盐碱地走过，我感到一片迷茫，为什么我们与一水之隔的香港有着天壤之别？2013年，习远平在《忆我的父亲习仲勋》一文中披露，1978年，他已考入洛阳外国语学院，假期去广东探望父亲。父亲要他陪妈妈到深圳去，一路多看看，并谈看法。他写道，沿途我看到地里干活的几乎都是妇女，当家男人多数跑了，逃港了。我看到被抓的浑身湿漉漉的偷渡客被铐着，武警牵狗押送着，因为当时偷渡是敌我矛盾。我看到深港两地的白昼，深圳这边沉寂渔村，香港那边繁华闹市，而两边的夜景，深圳这边渔火昏暗，香港那边灯光辉煌，强烈的反差。他回来后对父亲说，明摆着这边贫穷，那边富裕，谁不向往美好生活呢？这边姓社，那边姓资，老一辈革命一生要的就是这样的社会主义吗？还不如500多万人的香港呢。说习远平崇洋也好，赞赏资本主义也好，至少对一个当年淳朴的大陆年轻人来说，他的意思很明白，姓资好而姓社不好。当年英国治下香港的好，其实中国红色权贵都知道，那是一块肥肉。但香港当年的繁荣来自于自由的政治经济体制，
这也是为什么香港近年被专制的中共彻底控制后江河日下的缘故。在中共元老中，李瑞环早年也曾形容香港是一个长满茶垢的百年好紫砂茶壶，就算不加茶叶，倒入清水也会有茶香，但一旦清除茶渍，此壶就不值钱了。他借此警告党内强硬派不要自以为是，不要为了控制欲而刮去香港紫砂茶壶中的茶垢。也许因为徐远平向往香港的资本主义生活，在普通人千方百计冒险偷渡去香港之时，习仲勋就安排他移民香港。由于1990年代初，徐远平担任中石油国际香港有限公司的董事，他移民香港应该就在此时，故此徐远平早早就是香港人了。中共曾信誓旦旦地声称香港一国两制50年不变，结果不到一半的时间，中共就称中英联合声明作为一个历史文件，不具有任何现实意义。结果是习近平过去几年镇压香港反送中运动，强势以国安理由全面控制香港。热爱香港的习远平可能对习近平的做法未必认同，但如果同样看不清中共的本质，那他也只是习近平的影子，附和而已。习远平现任妻子是有军中第一美女之称的艺人张兰兰。公开资料显示，习远平与前妻有一子，名为习明正，也是香港籍，毕业于美国乔治城大学。不过也有消息指，习明正后来在中国清华大学任职，用的姓名为齐明正，跟随祖母姓。2019年7月12日，大陆媒体报道，清华大学宜宾骨干研修班基层实践支队队长齐明正博士到临港经开区调研消防工作，区管委会党政办主任杨健全程陪同调研。2022年4月，河北省承德县承德市有文件显示，经县委提名，县政府决定任命齐明正同志任县农业农村局副局长。2023年3月，传出齐明正已完成基层历练，但此齐明正是否就是习远平的儿子，没有官方资料证实。最近，有关习近平接班人的传言四起，旅美学者吴国光甚至有一个习近平要回归世袭制的说法。这也是习近平的侄子习远平之子齐明正备受关注的原因之一。在今年8月24日召开的官方纪念邓小平冥诞120周年座谈会上，新闻画面显示，习远平作为习家代表参加。习远平虽然低调，但有些场合他是不会低调的。在习家参加的红二代相关活动中，特别是在其父习仲勋的相关官方纪念活动中，习远平往往作为习家发言人出现。习近平上台后，习仲勋冥诞日、忌日，从中央到地方都高调举行了纪念活动。特别是甘肃、陕西和广东3地，央视还配合播出了6集文献纪录片《习仲勋》。党史出版社亦出版了《习仲勋文集》、习仲勋纪念文集、习仲勋画册等，其纪念规格显然超过了同级别的其他已故元老。1932年4月，习仲勋在甘肃两当县发动了两当兵变，其后历任陕甘边区苏维埃政府主席、中共关中特委书记等。两当兵变作为中共在国军中策动的一场小型兵变，最终失败，在中共党史的地位本不算高。但习近平上台后，两当兵变的评价陡然升高。为了向上谄媚，地方政府会巧立名目搞纪念的活动，除了纪念两当兵变多少周年，还有纪念中共陕甘边区伪苏维埃政府成立多少周年，陕甘革命根据地创建多少周年，甚至还有纪念陕西的榆林学院建校多少周年。
因为习仲勋与齐心当年在这里为中共工作，相识并结婚。这些活动重点都是缅怀习仲勋的历史功勋，相关省份的高层出席，习远平则以所谓革命先辈亲属代表出席并发言，排名仅在省长之后，甚至仅在省委书记之后。而回看2004年11月在南梁举行的中共陕甘边区伪苏维埃政府成立70周年大会，当时并无什么来自中央的官员以及习家人参加，出席的最高官员是甘肃省委副书记马锡林。不要小看习远平的角色，坊间指陕西官场人士都极力抱他大腿，习远平实际上就是习家陕西地盘的看管者。近年，大批陕西籍或亲近习家，或试图经历该省的官员被网罗进习家军中。前任陕西省委书记刘国中在中共20大入局，去年3月当上副总理。现任中共陕西省委书记赵一德本就是习近平浙江旧部，属于习家军。习近平年轻时在延安下边的梁家河当知青。中共20大的新常委李希能够上位，就是因为担任延安市委书记期间，将梁家河打造成为现今官员趋之若鹜的朝拜地，延安成为习时代的重要官场跳板。赵刚2021年担任延安书记，2年后就升为陕西省长。现任中共中央纪委副书记孙新阳是陕西富平人。中共辽宁省委书记郝鹏是陕西凤翔人。历经陕西官场后任要职的还有中宣部常务副部长胡和平、中共司法部长贺荣等。知情人士说，习近平胞弟习远平每到陕西、甘肃，省委书记也要让着他，不敢轻慢。日后这些官员升迁也好，落马也好，不难想象都和习远平有点关系。中共官员非常狡猾，非常善于献媚往上爬，但也有失手的时候。比如因为过去江派大佬曾庆红、周永康也曾对资源大省陕西有所染指，在当地有自己的势力。习近平前些年借着秦岭违建别墅案拉下了一大批阳奉阴违的官员，清除了陕西官场的不臣因素。这些整肃运动中应该也有习远平的作用。这里是希望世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赞、订阅并按下小铃铛。我们下次再见。